到底什么大事惊动了韩国瑜，要漏夜发出了澄清的声明呢？因为有人说他现在一面当院长，一面下一步已经想好了，准备投入2025国民党的党魁之战。哇，他漏夜澄清，子虚乌有。观众朋友，你来看，点将路到底2025的党魁之战谁被点到大名？我们今天好好说给你听。问题是为什么去点韩国瑜？谁扯他后腿呢？是不是树大招风？你就来看到。最近韩国瑜声势节节高升，就连朝野协商，柯总召不是很厉害，那张嘴不是很厉害，滔滔不绝说个不停。韩国瑜说你点不点？卖恭维，他的魁高下立判，会是这样。因此有人要去扯韩国瑜后腿，你别再伤贵太高张。你看一个人，这个人是谁？吴思瑶。吴思瑶居然最近这个在柯总召口里眼中的北投妈祖，他正在密谋要绿白合去扯断、去消低、降低韩国瑜的声势，该才的溃烂吗？来，今天请秀玲来告诉我们，为什么三更半夜发声明啊？我觉得韩国瑜的出手真的是快很准哦。我觉得这件事情很难说是国民党内有人要去扯韩国瑜的后腿，因为这个故事的版本是说，韩国瑜现在想要推周习伟出来选党主席，然后让卢秀燕选这个总统，然后这个江启臣呢接棒卢秀燕。这个故事是从卢秀燕在一个新闻场合说，下一棒要交给启臣喽，开始出来的故事啊。那这个故事当然就是说，韩国瑜要介入国民党党主席的选举，他要在党内有一块地盘了。那韩国瑜当然知道，此时此刻他最重要的事情是在立法院院长这个位置上面，怎么把高度做足。当你呢这个院长的高度要涉入党内的政治争议，你就会被认为你是一个不中立的院长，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的政治高度已经到了5院院长了，还在管这一个有关于是支持扶植谁去选党主席，谁去干嘛这件事情哦。这个韩国瑜的想法绝对跟陈菊是不一样的啦。那陈菊在院长的高度上面去帮某某某这个嫡系子弟兵站个台、讲个话、发个声明稿，他都是可以做的。但韩国瑜显然不是要走这个路线，就是政治跟这一个所谓的院长格局之间的这个冲突，所以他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发新闻稿，是告诉大家，现在你们大家所说的这些故事都是子虚乌有，不用再传了。而且这个很有可能看来是民进党敌营的见缝插针了，因为在立法院一败再败，再败又败的柯建铭，此时此刻呢，当然把所有的怨气都出在韩国瑜的身上。你为什么不能跟以前的王金平一样呢？以前王金平跟我的合作，明明在立法院里头，我们合作无间，畅行无阻，很好啊。为什么韩国瑜你不是王金平呢？我觉得柯建铭心中现在最大的痛是这个哦。那至于吴思瑶啊，到底为什么要自剖？这是他自剖啊，自剖一张他跟黄珊珊在一起谈民生法案，他们在谈打诈法案呢。他意思是告诉大家，我是很关心民众的，而且呢，他现在啊成为假设民进党要发起罢免大战的时候的锁定目标，他已经被锁定了，他被 lock 住了，所以呢，他必须告诉大家降低他的仇恨值。我跟大家都可以和解的，我现在还可以跟黄珊珊一起讨论民生法案，所以他是在自救自保，他很担心他就会成为这个被罢免仇恨值最高的那一个立委。所以在他的北投选区，白营的也不在少数哦。换句话说，他是有选票的。今天这张照片有讯息量非常大，他就是告诉选民，我告诉你哦。白可不是只有当蓝的盟友，如果要绿白合，我是关键哦。还有你们不要罢免我，你看黄珊珊已经坐到我旁边来了。所以有看到这些，我觉得最心寒的可能是柯建铭啊，他不是这个一直不断的赞美北投妈祖多么的辛苦、多么的投入、多么的认真吗？结果他的北投妈祖已经跑去跟他最讨厌的这一个民众党合作了。好，伟汉，我们知道国民党主席的改选2025要举行，它当然很重要，有关2026、2028。可是为什么这个时间点会扯出韩国瑜，逼着他半夜发声明？谁在扯他后腿啊？谁在扯韩国瑜的后腿？来，俊强哥，2028 4年后总统谁选？是卢秀燕还是韩国瑜？谁说的准？2028太遥远，对啊，好不好？2026谁选新北市长？是黄国昌还是李世珍还是刘焕兰？连2026都说不准了。2026也还有2年多，对不对？是。
所以就先讲2025好不好？2025的7月，明年国民党当主席要改选了。所以呢，我昨天写了一篇文章我点名了这个包含了这个卢秀燕啊，还有这个朱立伦啊，还有侯友宜，看起来这3个人都有可能。然后把这3个人所谓的韩江卢3个人现在目前友好，他们是一组，写出来以后呢，昨天半夜1点多。韩国瑜的群主讲说，有关于这个主席要是什么什么党务完全没有事。我想说喜不利公话，后来发现不是这样，吓我一跳。不要上车，不是讲我了。为什么？因为昨天以前盛传，对韩国瑜因为身为立法院的院长，就像立法院院长可不可以选党主席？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不可以。以前王金平就选党主席，为什么不行？对不对？观众朋友现在讲，那是全民的院长啊。因为立院组织法经过修正，当时还没有这一条。是。后来王金平2005年跟马英九选党主席，马王政争连战不是投给王金平吗？是。后来马英九赢嘛，对不对？2005年，好，所以观众朋友我都有跑，所以跟你讲清楚我北跟我们第二。后来立法院修了立院组织法，就要求立法院的院长要议事要公正，不能设党务。是，所以呢，立法院长是不能选党主席的。来，请导播给我个特写，看我的表情。立法院长不能选党主席。是，韩国瑜不会选党主席。是，你改管好不好？对，好，不改管，因为韩国瑜不能选，所以他就派了周习伟去选，所以要跟他扯上边。那韩国瑜代理人的对啦。那问题是这个新闻我不知道怎么来的，因为我也没有这个讯息，我也没讲过这个话。就有人在讲说韩国瑜要派周习伟出来选，那这个事情韩国瑜不能说不解释，所以赶快传有没有？对，有关介入党主席仪式特此说明，专注立法院行政中立、主持中立，没有这回事。所以观众朋友，第一个，韩国瑜不会选党主席；第二个，韩国瑜没有派周习伟选党主席；第三个，那为什么现在出这个问题？因为上礼拜可以讲这么白吗？上礼拜这个朱立伦主席因为端午节要跟国民党的记者吃饭，对。吃饭期间，大家闲聊的时候就讲之后会不会选党主席什么的？因为朱立伦他现任党主席要连任啊，是他自己的东西他没跟记者讲，可是他提的说大家怎么都没有讲侯友宜，侯友宜可以选啊，侯友宜怎么可以选？侯友宜不是中央委员啊，早就讲过侯友宜不行啊。之前不是你看像是这个赵少康回国民党，你不能选对不对？他没有中央委员资格就不行对不对？还有回来的时间等等。他说没有，因为我们国民党执政的县长10几个对不对？对，通通都聘为中评委。所以中央委员跟中评委资格以上的就能选党主席了啊！你去看上个礼拜5就出现侯友宜有资格选党主席的新闻就出来了，是没错，对不对？好，那这个新闻出来以后呢，那朱立伦在跟大家讲说没有啊，我没有叫这个侯友宜去选啊，大家不要造谣，因为县市长呢都要认真的做好市政，专注市政。讲完这句话以后，2个人就凉了。2个人加起来又凉了。第一个叫侯友宜，他是不是市长？是，是不是专心市政？是，那你不要选党主席。对，另外一个是谁？卢妈，卢秀燕也是市长啊。2个市长都好好做好市政，都凉了，他都不能选了。好，那观众朋友，我现在就少掉2个跟他竞争的对手了。但问题是你讲你的啦，以前朱立伦当党主席的时候，不是也是新北市市长吗？这跟你说不行，对不对？好，那我这样讲很清楚了吧？所以过程在于，第一个，周习伟要不要选，那是他自己的自由。是，可是他不代表韩国瑜。其一，其二，韩国瑜也已经发了新闻稿跟大家讲，没有这回事，我不涉入。其三，朱立伦现在目前要不要选，他都没有说。可是其次呢，我现在所讲的第一个我已经跟你讲，韩国瑜不会选的，他也不会涉入党务。可是韩国瑜挑了谁当他的副院长？江启臣，那要去选市长啊？对，他挑了江启臣。那卢秀燕呢？就在礼拜1的时候，应该是今天礼拜4、今天礼拜3，对，礼拜1的时候，他在一个10缸的一个公托，因为他是市长嘛。他说我当市长的时候，台中市那么大，只有5个公托，现在呢，我妈妈市长44个，还要继续往下，一棒接一棒，然后看一下江启臣。之后由江启臣接棒，第一次对外宣告，那你有情册吧？直接公托了，他从来没有讲过这么清楚，因为之后的接棒的人当中，他怎么不点名张4刚接棒？4刚要选台中市长吗？没有，住台中，所以呢，就感觉好像他要接棒给这个江启臣，所以他们2个人的关系不错啊。他又上了副院长啊，他们3个人刚好都重用过一个机要幕僚叫郑兆兴，他是韩国瑜的新闻局长，他是现在台中市副市长，他也是以前江启臣的机要幕僚，所以3个人的感情很好，关系很好，这个没有错。但是我没有说他一定要挺谁去选党主席啊，观众朋友讲到这里，所以你就知道在立法院当中，韩国瑜的角色他就已经板上钉钉了。当一个好的立法院院长，不会涉入明年的党主席选举，而朱立伦主席会不会寻求连任？卢秀燕跟侯友宜会不会选？另外还有别人，我一次把它讲完傅崐萁、张亚中、周习伟都是自由，但是现在目前看起来还不知道到底最后会有几个党主席的参选人。好，刚刚暐瀚讲到一个重点，就是韩国瑜他只能当全民的院长。好，那在这样一个主战场国会的情况之下，他怎么历经了这么多朝野对撞的腥风血雨，把自己的行情越垫越高？是因为这样树大招风，才逼得他半夜出来发声明吗？这就是韩国瑜跟以前的不同。任何有可能被误会的地方，我就要严正澄清。对，你看韩国瑜4年前才刚被罢免，他现在问题整个已经
活过来了，变成国民党里面对不对最有影响力的政治人物，就是明天是不是6月6号，对啊就是他罢免的对啊日子哎。那4年前整个摔下来，你有想到说政治眼前一寸皆是，没有现在今天变成是谁料想得到会有今天？我现在跟大家预告，今年的国庆日，谁会站在那边跟赖清德总统2个人比肩，对不对？在那边接受大家的这个韩院长啊，对啊，那国庆筹委会主委啊，所以现在韩国瑜声势上来了。那这个是怎样哦？是有一个塔罗牌有没有？去塔罗牌专家去帮他们算流年，说韩国瑜跟柯文哲的流年哈，这个也能比我们哦。总是跟大家讲一下嘛，我们答一个警语，就是说这个不必尽纯信属参考。对，但他们2个抽出来，塔罗牌高手把它抽出来以后，2个人都是死神牌。哎呦，但是塔罗牌我并不懂。那专家有解读说，这个东西哈其实是有重大的变化。死神牌哦，我不是塔罗牌高手啊，可是重大变化就一个好像从这个点往上冲变化，要么大，另外就是这个点往下掉也是变化啊。所以一个要重开机嘛，一个现在目前3大案啊，是。然后立法院现在目前也都在讨论黄国昌声量的下降，所以这就是韩国瑜跟柯文哲他们2个一个往上走，一个往下滑，很大的不同。好，你就看到这样的一个人设大转变的过程当中，唯一一个不变的是什么？是弹性。哇！今天他被见识到说，韩院长跟那个在台北市这个农会的那个韩总，他可以无痕切换，也太厉害了。立法院长在立法院走动，但是呢，有一个地方叫康园，每一次只要云林要卖柳丁，屏东要卖什么，对不对？原物都是去那个前面的广场。是。那立法院长韩国瑜不是他现在有主持议事吗？对。上礼拜这2个礼拜前他处理那个国会改革还是很累，对不对？可是韩国瑜是北农总经理出身的啦，看到农产品他就有 feel 啊。走过了康园，看到柯志恩有没有？因为南部来的嘛，他马上就立刻就走上去，有没有？跟大家照个相，顺便推荐一下我们台湾各地好的农产品，所以受到这个现场这个农民跟这些摊商的欢迎，这是韩国1秒切换。可是韩国瑜我刚讲了，他现在跟以前当高雄市长完全不一样了，他现在主持议事非常温和，但是温和当中也有坚定。现在是没有主席了吗？朝野协商，大家谈这个什么好？这个原住民砍发的那个补偿，吵来吵去以后，韩国瑜讲了一句说：“现在是没有主席了吗？”啊，大家先闭嘴好不好？不怒而威耶！来看一下韩国瑜主持朝野协商的这段画面。也是我也很感谢。院长，我很对。等一下，你反对我们就等一下，我把讲清楚一下。为什么不能讲啊？朝野协商为什么不能讲？到最后一里路你说你讲，我讲一下嘛。我看这我听得出韩国瑜，另外一个是谁？硬要讲的是谁？那是柯建铭啊，又是他们2个。柯建铭就是很爱讲嘛，但是韩国瑜他软中带硬，他有你现在闭嘴有没有？他有现在讲说你现在闭嘴哦，那所以柯建铭也是丢起来，但是你看韩国瑜没有跟他呛哦，他说好，那你讲，可是他也告诉大家说不要一直讲，我是主席就让我来调整。所以呢，韩国瑜现在立法院当中呢，遇到冲突，遇到有人要发言，遇到这个蓝绿白在吵的时候，他都有办法处理，而且呢还维持大家还尊重他是一个院长，所以你就知道哈，现在目前韩国瑜在这个立法院呢如鱼得水，跟过去当这个北农总经理、当高雄市长，还有选总统的时候的状况完全都不一样了。这张死神牌抽起来以后，目前看起来是往上在爬升当中。死神牌在手，大好的韩国瑜，宇轩来告诉我们，这个柯总召，一再吃瘪，一败再败。刚刚说嘴巴闭上。你怎么看？不啊，这柯建铭他就是这样子嘛，因为对他而言，韩国瑜就是他在立法院最大的阻碍嘛，所以他当然是想尽办法，不管在任何朝野协商里面，他一定会跟韩国瑜开杠的了。我倒觉得老柯的表现跟反应我不是很意外，但我反而必须要回归到党主席这个点因为我觉得想问各位几个问题。第一个啦，国民党到底为什么那么多人要去抢党主席这个位置啊？如果假定真的有人要抢啦，娟哥，你觉得抢国民党党主席有什么好处？我可以提名2026啊，2028啊。把2026你自己去盘一盘嘛。蒋万安他会换人吗？新北市是侯友宜决定的吧？张善政会换人吗？卢秀燕不是卢妈决定的吗？6都我都快念完了，还是你要决定高雄是谁？高雄不就柯志恩吗？他对啊，那个能动的范围不大啊。那2026然后操作的更没什么空间。对啊，那你党主席要竞争几个小议员？抢什么抢？对嘛，没道理嘛。而且你知道，你不要忘了，国民党主席要筹钱而且还款期也跟好了不是一个好工作是一个辛苦的工作所以它只有一个理由嘛，2028嘛。所以你仔细看，你点名到的这几个人选除了周其友我们先不要谈，韩国瑜、卢秀燕、朱立伦、侯友宜是不是都想选2028？都有那个能耐可以选嘛？所以理论上来讲国民党以前一直犯的一个问题特别是韩国瑜有一个切身之痛嘛，就是说我今天想选总统但当时他被谁整惨了？被吴敦义整惨啦。
是不是吴敦义啊，一下拉郭台铭啊，一下找一些奇奇怪怪的人，然后搞了整个初选乱七八糟之后，然后整个人都毁掉嘛，先毁一半。国民党的特色就是说，党主席哦，往往在决定总统人选的时候会先毁一半。那你说侯友宜是不是这样？侯友宜也是这样子啊。侯友宜他原本民调是不是40、45嘛？就等到他公布之后呢，变成多少？变35，直接毁掉。这党主席是毁总统候选人专业户。所以现在对于国民党他们认这一个概念嘛。你今天想要夺得2028这个总统大位，你一定要拿下党主席这个位置，这才是最至关重要的啊。但现在有趣的来啦，前提是你要拿2028，这个我没意见。但问题是你2028要会赢嘛，对不对？你要选的赢的2028才有用啊！啊，就不是酸气味的、酸气毛气的、酸解欢喜的，我有选有参加就好了，志在参加不在当选，没有人这样子的。所以我现在反过头来，为什么韩国瑜这个时候坚决说绝对没有这件事情？因为我们刚才一直在陈述说，不管跟柯建铭的互动也好，不管韩国瑜的表现也好，他做一件事情嘛，我得要把立法院长这个角色先扮演好嘛。那立法院长他还有几年要扮演？至少还3年吧，4年吧。那这3到4年期间，他如果做的不够好，如果跌了跤，俊哥我问一下啊，他如果是一个非常没有人气的立法院长，他选上党主席，他有何用？他还是不能当总统啊。他还是不能选总统啊，他就变成朱立伦了嘛，就跟朱立伦一样嘛。那主席给他当再久，他没有办法选总统嘛，对不对？所以我会讲，你说韩国会不会争？我觉得不会。而卢秀燕的个性也是这样，卢秀燕的个性就是不争，他是顺势操作的一个人嘛，对不对？你要我就给你去，他只会营造出一个适合自己的场合跟氛围的时候，让大家把他拱上边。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你说韩国瑜跟卢秀燕会不会去抢这个主席大位？我打上一个问号，我觉得几率很小，我反而觉得你知道谁最想选，你知道吗？我最近听到一个消息很有趣，周主席一直叫下面的人到处讲说没有啦，主席没有要连任啦，主席没有要连任啦，这在党内哦不断放这个讯号，说主席没有要连任。但我看来我觉得朱主席他可以改名叫做这个朱太公，朱太公钓鱼愿者上钩，一个钓竿放下去之后，看各方各路人马有谁会来咬嘛，所以这时候才把周习伟丢出来嘛。我讲白了，周习伟怎么可能选党主席？你现在选主席，他不是民意调查，他是什么？党员直选呢？请问一下，周习伟有去经营党员吗？有去进行调查吗？就算韩国瑜说我好退1万步，这个谎话是真的，他要支持周习伟，然后周习伟就会选上了，没有这一件事情嘛。所以民意调查在党员选举不是基础比的，是拳头嘛。所以这个时间点你如果问我一个问题我觉得最想选党主席的人其实不是侯友宜，也不是韩国瑜，也不是卢秀燕，反而只有一个人，这个人叫朱立伦。委员你怎么看？韩国瑜最近当了立法院长，让人家耳目一新，表现非常的好。发现说他果然很适合调和顶耐，那也很适合担任这个立法院的院长。本来事前大家对他还有很多的忧虑，他会不会把这个院长给干好，或者会把这个院长这个位置给砸锅了？就他不但没有，而且表现出乎大家意料之外的好，这个是各党各派的共识哈。那刚开始大家认为说他对立法院的议事规则不熟，凭良心讲他还真的不熟，因为什么？这个已经太生疏了嘛，他干立法委员10几年前的事情，他当然记不得啊。不要说他了，我现在离开立法委员的位置还没有10年，有些规则我不一定那么能够抓得清楚，何况是立法院的院长主持议事要随时反应的。不过他很聪明，找了一个我们立法院的活字典，这个周万乃回来当秘书长，那就有了这个议事的大将的话，他就会处理得很顺遂，至少有小错误也不会太严重。那现在当然有人讲说那你声望这么高，是不是可以考虑来选明年的这个党魁哈？那基本上是不存在这个考虑的。为什么？因为法律明文规定，立法院长不能担任任何党职这是明文规定的。那除非他辞掉立法院院长。那辞掉立法院长，现在国民党也没什么，一下子找不到适合的人去当立法院长。你说找江启臣来接嘛？江启臣是要回去选台中市长的，摆在立法院长的位置上有点的不太对这个那你要找傅昆萁来的话，那傅昆萁可能另有打算，也不是那么容易所以我是觉得暂时不要使得国民党的人事里面这个布阵乱成一团，韩国瑜只能纹风不动，在那边当立法院院长。那你说党魁这个位置的确有很多的党内的同志对朱立伦颇有微词那主要维持也是因为侯友宜大选失败所造成的一个结果，其他的倒是大家对他没有什么太多的批评了那唯一的说要去批评朱立伦的，
啊，他立法委员选得很好啊，总统选输啦，侯友宜他自己挑的啦，所以变成他负责任。我同意这个看法，可是你不能因此说叫侯友宜来选吧？那不是更不妥当，对不对？这个怎么说都没有正当性嘛。何况侯友宜来跟朱立伦竞争，更没有正当性。这是一个就是纠结在那边败选责任的谁也离不清嘛。你不能说败选的朱立伦有责任，侯友宜没有责任。卢秀燕呢？那现在就大家都会想到卢秀燕，我觉得卢秀燕是意愿的问题啊，而不是可行不可行的问题。因为她的任期他的任期马上到啦，然后所以他来选党主席，只要他愿意的话，应该有机会。不过卢秀燕不是一个喜欢强取的人，你要注意到啊。所以如果是这个朱立伦想选的话，他会出来跟他竞争的概率大概不会那么大了哈。所以整体来讲，朱立伦的当选几率还是很高。好，观众朋友，我们今天看到了老柯在国会节节败退的情况之下，奇怪的事情发生了。来，宇轩告诉我们，居然在老柯口中的北岛妈祖伯吴思瑶，居然秀了一张他跟黄珊珊同框的照片，干嘛？他要营造绿白合朝野大和解吗？到底这个可不就是你们口中的没有用的八席吗？现在蹭得那么紧，你在打什么算盘？以前我们都讲民众党啊，就是不是一家人哦，不进一家门。就不管是柯文哲啊，不管是黄国昌啊，能让我觉得赶快的特性。你怎样讲？巨强哥就搞鬼谷的就搞收割。但是现在怪了，这个一家人现在好像家里闹内讧了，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现在的民众党明明柯文哲都还每天在那边，那个王一川啊干过来了，进去里面呢，少那边啰里吧嗦，骂民进党骂得很凶废监察院。来啊，敢不敢啊？来了，都来支持我。感觉跟民进党之间也没有和睦啊，对不对？跟国民党之间好像也是合作，但不对嘞。黄珊珊怎么不是这样子？黄珊珊跟谁越来越靠近？跟这个来，各位，我们仔细的端详她最美丽的脸庞，撸来撸啊，撸来撸啊，撸对撸啊。现在讲说，哎呀，打诈尸法呢，虽然呢这个我们获得了共识，哎呦，代表黄珊珊要支持民进党的法案，甚至连吴思瑶本人也晒出黄珊珊的合照，说朝野破冰啦，朝野破冰了。其实不只是这样，因为黄珊珊已经不止一次跟民进党开记者会，甚至我好像没有看过黄珊珊跟国民党开记者会，他只跟民进党一起开记者会，他的路线定调很清楚嘛。就是要跟民进党维持友好的关系，甚至不排除是小绿。所以你看黄珊珊，但是他还是要马上给解主谁知道不？可是马上我那花青菜啦，我们委员会讨论就进行法案合作，卖我会。好，没有用的巴西，不要忘了还有一个黄国昌啊，他的态度呢？对，所以我跟你讲，现在最怪的是什么？最怪的是当黄珊珊一味的往民进党呢去靠拢、去合作，但是你说黄国昌不对啊，黄国昌赵三餐给民进党假筹霸呢，这个意义上不一样是一直在修理民进党所以你看吴思瑶他连黄国昌都喊话说。即便有争执，人无爱创造更多的合作机会，我都想说黄国昌跟心里想说太离谱了吧。所以很显然，民进党现在在做什么盘算？我觉得民进党看出了民众党的策略，因为民众党的策略很简单。我反问一句好了，金相哥，请问民众党现在到底支持国民党还是民进党？国民党啊，没，两边都压两边压宝。为什么国会改革他们一路挺国民党？但是一案就一案嘛，柯文哲讲过嘛，那是因为赖清德还没上任，所以我只是暂时跟你法案合作。他说你未来赖总统NCC 有司法院，我跟你讲认识啊，我都会配合你啊，没问题。那你这样怎么会支持国民党？国民党肯定背格到底，所以柯文哲在玩两面手法嘛。但两面手法，一面叫做黄国昌，一面叫做黄珊珊，而这两个人随时可以为柯文哲所用。如果赖清德跟柯文哲递出橄榄枝，我跟你讲，黄珊珊就会往上窜的，对不对？如果赖清德一直不理柯文哲，黄国昌就会往上窜的。但是民进党发现了这个所谓分裂的盘势，他们知道比起国民党铁板一块，现在民众党我不用多，我拉个5票行不行？我拉个6票行不行？就算黄国昌不要，就算黄珊珊这支票一定有可能往我们这边倒嘛，我只要把它拉过来，我拉了6票我就过半了。对，我只要一案就一案，反正柯文哲现在说就民生论民生嘛，我就有机会偷袭国民党，成功强渡关山。然后N 戏空跨戏攻。这个双黄这个我们就 pass 过去了。我觉得这张照片真的是看到我们没有办法理解，发夹弯可以弯成这样。你不要忘了，他们第一场那个武斗场的时候，不是没有落的时候，
才冷个，干嘛跳破冰？现在可以这样朝野和解破冰？不止跳破冰，这个我们讲的这个文攻武斗、口舌之争哦，非常严重，甚至都有到物理性的。为什么？因为当时大家记不记得黄国昌那个时候对谁？对郭国文喷口水嘛，就一大早这一幕，我都忘记他叫什么了，反正就一直在叫。反正黄国昌他就呈现一个叫的状态。可是你看那时候吴思瑶怎么去形容他？就拍天爱呢，快去验有没有狂犬病？你这公狼是啥？公狼是骂人家狗还是谁的狗？谁说本地啊？他在暗讽他说他跟傅昆萁之间的关系嘛。结果你看现在说变就变，而且不只是这样子哦，就连柯建铭现在积极的为一个人在洗白。你仔细看吴思瑶，我们刚才讲的这个也是吴思瑶，但吴思瑶为什么会这么大的改变？就像给我平心而论。跟民进党恐怕没太大的关系，那跟谁有关？跟老柯的这篇情书有关系。你看柯建铭这些情书怎么讲？说吴思瑶不只是无敌女超人，还是北投妈祖，最美丽的脸庞他这个文情并茂。我跟你讲，看完之后我都可以给我陪啊。我想说柯建铭是难不成跟对吴思瑶有什么？他们两个之间这个战友的情已经升华到什么地步啊？当然不是嘛。他担心说，在这样的纷争状况下，吴思瑶很有可能被罢免。各位不要忘记了，我们苦主还在现场哦。如果当时不是思刚哥，如果不是分裂的话，请问一下会输这样选举吗？没有哦，思刚哥每天都跟我讲说，宇轩，我那个民调那时候还赢5%。所以那我反问一件事情哦，现在大家已经看到吴思瑶每天在立法院叫骂，悔不当初了。是，不管国民党，不管民众党，他们有一个共识，你知道是什么吗？我就是很讨厌吴思瑶。但请问一下，如果民进党推罢免案，吴思瑶变成罢免案的标的跟对象的话，会不会过关？非常高几率过关罢掉了。我1个月、2个月前我就说我支持思刚哥主动提出罢免嘛，对不对？因为罢免之后大家痛过一次之后就不会再痛一次，所以当然吴思瑶现在很紧张，管你黄国昌，管你黄珊珊，只要你们能够支援我，只要民众党不要那么讨厌我。我不会被罢免，我就可以确保我剩下来的镇衙能够安全的走下去。好 ，Vincent， 所以回头你来看，从在国会当中的柯总召一败再败，最后发现我要怎么逆袭？回头，最后发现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那个没有用的8席，这边开心被赶烂屌屌啊，是安内吗？因为我觉得过去几个礼拜以来啦，我觉得大家对民众党好像就专注在一个人，就民众党就等于黄国昌，黄国昌就等于民众党。对不对？你去问柯文哲，柯文哲说你去问黄国昌，所以大家会觉得说好像黄国昌就是民众党，但后来发现好像也不是如此对不对？就像你知道，我前几天我来跟几位前时代力量的民意代表在聊天，他们说当时黄国昌在时代力量也是一样啊，一个人成为政党啊，对不对？但是你去仔细去想想，其实民众党应该是不只有黄国昌了，所以包括黄珊珊嘛。因为黄珊珊过去确实跟民进党的互动属于比较可以沟通的对象了所以是不是未来可以找不同的白营的人士来推动大家有利的法案？这当然是任何政党都会思考，我相信国民党也会啊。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重点是什么？重点就是说，好，大家打完一架了，这个国会扩权，我们说扩权，国民党说这个是改革，好，没关系。大家打完一架之后，你国家总是要往前走嘛，总不能继续打吧？每一件事往下打也不好嘛。韩国瑜都说了，我们现在来优先讨论民生法案嘛，对不对？柯文哲也说，大家去寻找一些共识。赖清德也讲，我们先把大家有共识、共同支持的东西作为优先推动的对象嘛。所以，如果大家有这样子的共识的话，那是不是可以大家讨论往下走？所以，我觉得这基本上啊，你无论大家怎么解读啊，我认为如果跨政党之间大家愿意坐下来沟通，这对于立法院的运作是好的一件事啊。好，思刚最大的苦主的家女战狼现在高喊这个是朝野兵士和解，所以他怕被罢免掉。你的甜蜜复仇时刻到来了吗？阿弥陀佛，善哉善哉。这个时候我就觉得我们基本上是个当事者之一啦。好，涉及新闻的我们就从旁比较公平客观来做一些评论。好，那你说吴思瑶他在2个礼拜前、1个月前怎么不跟在野党合作呢？怎么不跟在野党这个递出橄榄枝呢？怎么不提说，有些地方我们可以让步啊，不要让这个朝野这么大车拼，然后撕裂，然后让整个的总统的施政呢蒙上一层阴影。1个月前、2个礼拜前为什么不这样做？他现在这个弄完了，迫切的危机就在眼前。那当然，你说这罢免，当然还有一长串的程序要走。可是我提醒大家，2020年也就4年前那时候美猪的事情之后，我们在那时候也在北投士林的选区也在摆摊罢免他，那时候反应很热烈，也有反应很热烈。据我这初步来的来看大概也有差不多3-4万人留资料。所以
当时已经有过一次经验了，对当时怎么样化险为夷呢？那是因为他那时候因为要全力把注意力放在那个什么陈柏惟不要这么多开战场是因为陈柏惟那时候的仇恨度就更高，厌恶度更高，对，所以就把那个主力放在陈柏惟，罢免主力放在那儿。所以呢，那未来的几次我就看吴思瑶自己怎么去缓和这个气氛，因为罢免要有个社会气氛，仇恨值要高。如果说他还这么的讲话很大声，然后呢有理不饶人，然后很多人那个在菜场跟我讲说，吴思瑶这次当选之后怎么变他派嘞？怎么跟以前的思瑶姐姐不赶快嘞？很多人在菜市场这样跟我讲，我说没关系，他执行党的意志嘛。所以要看他未来怎么做。如果说那种仇恨感再高的话，我都觉得很多事情都箭在弦上。监院考试院要不要废除？最近吵得震天嘎响，没有想到监院自己一脚踩进来，是不是太想办案求表现、刷存在感啊？多名监委以去查山脚断层为理由，要对新北的温载俊还有周子阳2大重划区发动调查。结果消息一传出，立刻被新北市议员痛批后知后觉，半蓝不半绿的监察院废掉刚好而已。为什么要这么生气？好，军将各大报选的观众朋友有没有？我再跟大家讲监察院到底它的存废问题，昨天给大家是2个字，什么2个字？两嘛，没去啊啦。因为国民党跟民进党都不做的话，那就不用想了，85席写在这里。然后另外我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你去问监察院长陈菊，他一定会说他支持废掉监察院。观众朋友有没有？今天陈菊因为出席活动被访问的时候，他就讲，我身为监察院的院长，支持修宪废掉监察院。当初我就是这个想法，是民进党就是这个想法，现在也一样。但是他不支持昨天罗志祥提的那个，就不修宪。然后呢也不动，可是废掉了监察院，就留下了监察权，然后预算通通要冻结，因为现在29个监委都在。好，这是陈菊的说法，支持3权分立，理想没有改变，那么修宪来废掉监察院。那观众朋友，因为是这样大家讨论说监察院它的存废问题，每一个人都有不同意见嘛。那我可以跟大家讲，今天我来节目上面跟大家分析这一题，我觉得废掉监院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你只要把监察院的它的包含审计权跟它的相关的这些权利分出去，然后呢把调查权、监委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纠举，然后还有这个弹劾，对不对？还有纠正，把它这个2纠1弹放到国会立委身上的话，那就没有问题了嘛。但是这个必须经过修宪。那大家为什么会有这个氛围？军阳哥今天就跟大家讲清楚为什么这个氛围，因为监察院就在我们东升站旁边对面娘。监察院的建筑物古色古香，但是里面监察院的这个动作呢，也像树懒一样古色古香，慢半拍，慢好几拍。妈妈来了，要什么东西都不办，对不对？那搞了半天都没办，所以大家对监察院的看法就没有那么好。第一个，它的效果功能不彰；第二个，它是不是有这个整个组成的结构没有代表全民；第三个，它花多少钱，有没有办到所谓蓝绿都办，还是半蓝不半绿？就这是3大监察院的问题嘛。观众朋友，一年监察院大概花掉我们国家的公帑10亿啊，每一个人1个月大概20万，然后还有办公室的助理，他会有配一个秘书，还有每个人都有配车，所以光是人事费用1年就要7.6亿，现在大概2亿多是这个行政费用。所以大家讲说，那监察院拿的钱不少啊，那你办了什么事呢？办什么事？好，现在接下来跟大家讲了，最近办什么事？观众朋友才刚讲了。这个侯友宜去查35年前的案子，有没有？对，我们节目讲过对，我们节目上讲过嘛。他把他们递解出境，当时总统是谁？李登辉啊，对不对？那你怎么讲？他就是个刑警嘛。这么多人来，导播，我们先看这张好了。这么多的警察，因为那天我们讲过了，今天就短讲哈。你看这么多的警察。要递送2个当时所谓黑名单，也不是把他们抓去哪里，就请他们坐飞机离开台湾嘛。为什么就只有盯侯友宜？因为到后来当了市长也选了总统嘛。那其他人怎么不纠举呢？35年前的案子还在查，真的过去没有这么久了。第二个，怎么又跟侯友宜有关？这是侯友宜他的政见呢。新北市的温载俊、周子阳、五股新庄那个地方，他把它整个重划以后，要变成是新庄副都心，然后板桥、温载俊，他最后会让整个地方发展起来。原本那个是什么地方？我跟观众朋友报告，因为刚好我念辅大，对，所以20-30年前的时候，我就在那个地方骑摩托车。对，中港大排后面整块其实就都是铁皮屋，都是工厂，而且它可能是治安的这个什么叫化外之区，包含五股垃圾山里面可能都不知道他干嘛，警察也进不去的时候。因为今天是侯友宜，他当市长，而且他又是警政署长出身，他也想说把他整块都做处理了，这没问题。这是侯友宜当成是政见的是他的这个政绩的现在监察院要去查，观众朋友，我觉得查没关系的。
那你要有问题的时候查嘛，而不师出有是突然名嘛突然跑出来查。对他要查他这个三角断层紧邻贯穿温仔郡跟周子阳的这个从化区啊，有没有问题？他现在又要查。好，这其一，这跟侯友宜有关。再来，你要知道温仔郡他过去来回审查其实已经10多年了，因为他要这么大一个开发案对，总不可能就侯友宜一个人完成啊。内政部一定要查的啊。那侯友宜现在当市长也不过第5年嘛。是。那之前还有谁？之前包含所有的，包含苏贞昌任内都已经对不对？都经过了这么多的一个审核之后，现在监察院要查。观众朋友，我把我态度跟大家讲清楚，不是不能查，而是好像突然密集都在查侯友宜，对不对？所以就会被大家讲说，是不是你办蓝不办绿？除了侯友宜之外，国民党执政现在比较多，新竹宝山的台积2奈米厂也是有断层，他也一起查。那监察院最近还有查一个东西，我今天还没讲到，就是核能电厂断层带有没有？对。所以他查这一些。那观众朋友，因为先前曾经有那个打电话去问说小云在不在的弹劾，后来失败。大家就会发现说，监察院好像你拿的钱不少，可是你却好像办蓝，好像不办绿，或者是遇到民进党有一些案子，民众有意见的时候，你又不肯去动。像是什么例子？俊阳哥，像是我们在 COVID-19 疫情期间的时候，当时大家对于疫苗的采购过程有没有3+11？其实疫苗采购还有这个相关的这些案子，当时监察院也说要查，对。可是当时因为陈时中是指挥官，我们也就希望支持陈时中嘛。行政院长苏贞昌也讲说，查这个是什么？这太不公平了。讲完之后，监察院真的他的氛围就是说，这个是帮国家在做事，我们这个防疫的指挥官，后来就全部都没有查了。所以两相对比观众朋友，因为今天我认为要把监察院给废掉的话，就是应该修宪。国民党现在这样直接把预算给冻掉，我觉得这是不行的。因为我刚刚已经讲了，阿扁时期为什么？因为29个监委根本都没有产生，所以没有监委在，你自然就不用预算。可是现在是有监委的，所以陈菊今天也讲了，你要废掉监察院没有问题，请用修宪的方式，这个我支持。但是如果还有监委在，你却冻结预算会有问题。但反过头来，为什么社会的氛围这么讨厌监察院？就是我刚刚讲这个案子，如果你常常就是不敢打老虎，或者是办蓝不办绿，民众对你监察委员的看法就会形成很大的落差。好，宇轩，我们来看到为什么现在营造一个监察院要刷存在感，却营造撩起一个讨厌监察院的风，这2张摆一起就超有 feel 的。你要查断层是不是？我就问。新竹宝山台积2奈米要设在这个地方，断层查一查，你就也给他过了。更何况这个断层什么时间的？这10年啊呢，查10年，你今晚公被来给我查这，人家才会想说你是不是朝朝就剑指侯友宜呀？不，当然剑指侯友宜啊。就跟我们讨论一件事情NCC 是不是应该本该是一个独立中立机关的单位？当然是。那请问 NCC 现在有独立有中立吗？打一个问号。就没有啦。我直接讲就没有嘛。所以这个。机关单位本身不是问题嘛？你讲到分别2个断层为什么会有截然不同态度？那你怎么不去问问看陈宗彦？陈宗彦那个叫做板上钉钉的事情，各位，我们这个叫做案情选择性的判断，对不对？案情选择性它有它的判断基准跟判断标准，就如同 NCC 对待不同的单位，它有不同的判断基准跟标准。但是这个跟基准跟标准，它如果取决的问题是来自于政党的颜色，来自于政党的倾向，甚至来自于政党的关系，那这个机关就当然自然会讨论它存废的问题嘛。因为你本来是作为第三方中介仲裁者的角色，不论说你今天是要对于媒体，不论说你今天是要对于官员，但当这个失准了，它成为什么？成为特定政党的工具跟打手的时候，大家当然会质疑它的存废性嘛。但我觉得反而有趣的是什么？有趣的是，好，那请问一下，今天陈菊的态度就很妙了。我说，宇轩哥不对啊，你看陈菊他也支持把这个监察院给废掉啊。当然了，他这个我们讲了，站着说这个坐着说话不腰疼，那就钱是你在领。10亿是你在用，那耍废是你在耍废，那当废物院是你在当废物院，然后办蓝不办绿是你在办，然后你现在跟我大家讲说应该要废，但这唱双簧嘛？为什么？因为陈菊心里很清楚，知道这一件事情处理不了也废不掉。我们讲2个政党，我们来谈，一个叫国民党，一个叫民进党嘛。民进党对于废监察院的态度原本是什么？原本是说，31个委员，包括陈廷芬在内，是不是说本来就要监察院就把它废掉啊？没问题啊。结果马上出来，老柯踩刹车啊！老柯突然跳出来踩刹车，说没有啦，开个玩笑啦，不是优先法案啦，对不对？不是那个此科非彼科。结果没想到现在陈菊又跳出来说，那我支持这个废除监察院。那请问一下，黄国昌在讲的时候，你陈菊怎么不讲话？为什么是等到黄国昌讲完，陈亭妃讲完，而且国民党踩刹车，民进党在踩刹车，知道这一件事情不会成了之后，你才跳出来讲这种话嘛？
所以各位理论上来讲哦，如果依照原本国民党的五权宪法哦，监察院真的能发挥它的作用，发挥它的功能哦，那基本上是不用废的。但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很多人讲啊，不用啦，把人换好的就好了，换好的人愿意做，那这个监察院发挥它的功用，有这个调查权哦，能够纠正哦，能够弹劾，那就好啦，那就不用废啦。错了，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制度没有办法让他们达到这样的功能，这才是最大问题嘛。我们的制度没有办法确保监察委员到底会不会依照他的中立发挥他的行使，如同苏贞昌讲过 NCC 的一句话嘛，谁也管不着他，他也什么事情也不管，这个才是我们当前监察院最大问题。所以如果这个制度是这样，那是不是应该修？当然应该修。看颜色在办案，观众朋友再来看一次，查侯友宜，查侯友宜，这个也是查侯友宜 ，Vincent， 所以现在就被质疑说。你们的监察院是不是针对性的办案？监察院查民进党的案子、查国民党的案子都有啊。其实，如果你去看他过去的相关的案子，其实真的是所有政党的这个政治人物应该都是有被查过了哈。我觉得最主要是监察院它本身的设计就是有问题，就是说，如果你按照其他国家来说是比较属于是上议院这样子的部分。但理论上他有民选啊，他也没有民选啊，他就是总统指名，然后立法院同意嘛，对不对？那你6年就换一次，所以就变成说，势必你总统做8年，做到最后，他一定是清一色都是其中一个总统去提名出来，所以他本身的设计就已经逃不掉这个政党色彩的问题。所以我就说，大家对他的批判我理解啊，但是因为这个是他设计的问题。好，那现在的问题就是说，那既然他是设计是这样，那你怎么办呢？我个人觉得该废就该废，真的100%该废。我觉得你今天公投去问大部分的人民要不要废，我觉得大多数会说该废。来 ，Vincent， 新闻点上论新闻，我就问了，今天这个是周子阳，这个温宰俊，周子阳旁边的这个三角断层，上个礼拜吗？去年不是15年前就规划了，那个断层也一直都在。这个时间来查这个案子，时间点什么意思呢？我是觉得。我的理解对监察院的理解是这样，我可能是错，但我的理解是这样，就是说任何的监察委员19席，对不对啊？院长、副院长除外，都可以去做调查，任何人都可以做调查。所以有一些人他是调查环境，有一些人调查土地，有一些每一个人的兴趣不一样。那任何一个调查案不代表这就是监察院这个院的立场啊，这是一个监察委员的调查案。那监察委员有几位之后可以进行这个所谓的弹劾。但是纠正但是纠正至于是不是要到弹劾的部分，那就整个院要投票。我的理解好像是这样，所以就是说你不能把一个监察委员希望去查什么案子，就是说你看整个机构都是有问题。好，这是Vincent的看法，你赞成吗，思刚？这样子，这个民进党对于这个监察院的看法，基本上前后也不一致啦。因为你没有在野的时候，过去长期在野，但觉得这个国父孙中山的五权分立怎么看怎么不顺眼啊，就是这个老法统。但是，一旦掌握权力之后，监察院好好用，20几个监察委员，今天安抚一下谁，给你一个监委，别拜啊，一个月20万，然后工作随你挑，想要查谁就查谁，就像这侯友宜、周子俊也好，温子俊也好，周子阳也好，不讲这个事情，现在都在卖房子嘞。很多的建案都在卖那个地方的房子，然后呢，这个变成一个造镇的一个概念。那要告诉查办，这边是断层不能住，那买人怎么办？那你要去查谁？查当时所有的人吗？这事情就很久，甚至到苏贞昌的当县长的末期都在整理这些地了。所以你要查这干嘛？就是翻旧账嘛。还有过去他在担任这个刑事局长的时候，这些旧账他一个把它翻出来。还有一间陈思梦，监察院他在监察院做什么？谁判马英九无罪的，他就专门去找那个法官麻烦。那你说这样的监委，大家讨不讨厌？当然很讨厌啊！疫情催出的逼经济，食衣住行逼一下，通通完成，多方便，商机有多大呢？疫后更是大爆发，过去5年居然成长了25倍，而接下来这一种第三方支付，目前为止全台居然有上万家的业者抢它的商机，商机多大呢？金管会预测，在短短2年之后，非现金交易的金额上看10兆，难怪你就看到从信用卡、银行、外送公司，甚至游戏平台都跳下来。为什么？
他们口袋里装着满满的会员，侠会员号令天下。没错，事实上我们都知道说这几年的这个所谓第三方支付，或是说整个电子支付大崛起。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疫情过后，很多人都已经习惯在网络平台上面。譬如说我们以小吃摊为例，小吃摊来说的话，这几年行动支付了，这5年成长了25倍。你知道，连小吃摊这种过去行动支付很难接触到，都成长了那么多。那尤其是大家都很看好未来我们整个电子支付，或者是说这个非现金支付的这个状况。那我们金管会目前为止也在强推，他说呢，我们非现金支付的这个交易呢，在2026年的时候，交易的笔数要来到80亿笔，然后金额要达到10兆。那也因为这个金额相当大，所以我们国内很多业者就开始加入所谓的第三方支付，甚至是电子支付的这个相关的行列。是。那我们以这个第三方支付来说话，因为第三方支付的门槛比较低，那我们国内有非常多都有在加入这个里面的这个状况。那目前为止来说，有1万多家。所以你说，看似这个商机很大，1万多家在抢这个饼啊，但是竞争也相当之激烈。好，那如果你没有在前面几名来说，你可能未来要出头天的可能性就非常低。好，那我们来讲，以目前为止来说的话 ，Line Pay 的用户是1200万最多，那紧接下来的话就是接口支付的这个643万，还有包括说像一卡通有612万，还有全支付的463万。那如果我们以这样来看的话，事实上，这里面成长最快的就是全支付，全支付是成为这几年成长最快的一个第三方支付。好，那我们讲第三方支付里面来说的话，这个你真的要成为王者才有机会出头天。我们就讲，事实上在目前为止，大家知道新贵的股王，一度新贵的股王是谁吗？是 Line Pay。为什么 Line Pay 它当时的登陆新贵的时候呢，以348元登陆新贵，一度居然冲破到1030块，变成是新贵的股王啊？为什么？因为事实上它的 Line Pay 的用 Line Points 拓展了约莫50万个支付的这个据点，它是最大收单银行的3倍，所以你要有特殊利基才能够在这里面呢能够做个脱颖而出的这个状况。但是我跟他讲，第三方支付的门槛比较低，但是如果你这个营业额，如果月营业额到了20亿以上的时候呢，你就要升级为电子支付，这就变成是一个更高的门槛。是。那以我们台湾目前为止来说的话，有在10亿以上代收金额超过10亿，然后没有到20亿的第三方支付，有这么多公司。你看，我们每年2021年、2022年、2023年都会有相关的 review。那这里面来说，很多公司就说，我不要突破20亿。为什么不要突破20亿？我跟他讲，因为第三方支付的管理单位是我们的数发部，但是如果你要升格为电子支付的时候，主管单位变成是金管会。那我们就讲到这里面有一家公司叫做蓝新科技。你看蓝新科技已经很多年都是在它营业额都是在这个10亿，没有到20亿嘛。好，那我们为什么讲到蓝新科技？因为蓝新科技从去年到现在为止，变成是大家讨论的一个重点。这里面牵涉到我们国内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所谓游戏业者之间的这个算是斗争，或者说算是一个这个对抗的这个状况。这个我们当然用这样去形容了。这里面就牵扯到，因为智冠公司是蓝新科技的母公司。那去年不是有这个市场说，这个网银呢要这个争夺所谓的智冠科技的这个争夺经营权啊，然后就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蓝新科技的这个状况啊。好，当时市场是这样说，但是我们今天跟大家解谜是什么？解谜说有时候事情不是你想象中的那个样子。那真相到底是什么？好，我们现在讲。如果假设这个今天的这个网银国际呢，它是为了说，我要第三方支付了，我想要拿着这个蓝新科技的这个所谓的的主导权的话，可是俊相你知道吗？今年1月曾经发生过一件事。今年1月发生一件事，就是有人呢，据我们的侧面了解，有人呢去拿了这个蓝新科技的股份呢，就说，那请问你这个网银的这个肖老板愿不愿意接手？那当时网银的肖老板就是认为说，我好像对这个没有太大的兴趣，所以当时他是拒绝了，就说我们不需要这个交易。所以就是说，当时是这样子说，那就跟怎么3传4传传承呢？我要去抢这只金鸡母。对，好，那我们就讲这个就非常有意思哦。因为如果假设当时有人来这个兜售所谓的蓝新这件事情，因为蓝新的这个股份来说，有1半以上在外面，所以卖给他。如果按照市场传言说，我网银拿下智冠是为了蓝新科技那其实呢，我就可以直接买蓝新嘛，那不是更快吗？那我还要去买这个智冠，那干什么？所以这个就跟当初我们市场上面传言的逻辑就不太一样。不过我们要讲，那他为了智冠到底为了什么呢？我们就跟他讲，事实上以网银国际来讲的话，他现在更在意的是，我除了我的这个平台之外，我要创造更多的娱乐的这个平台给一般的这个大众使用。好，为什么我们这样说呢？事实上，最近的时间，网银国际用6.4亿取得了游戏橘子旗下的这个乐点公司这个16%的股份。那除了这个之外，它最近还什么？
接手所谓的角色影城，投资影业啊，然后包括说我们前一阵子很热卖的这个周楚除三害啊，他都在拍这些东西，所以也就是说，其实他现在是要跨足所谓的娱乐圈，就是说我希望在我的平台上面来说，除了有我们的这个所谓这个相关的游戏平台之外，还有个娱乐平台，所以看起来的话。网银国际似乎是他对这个第三方支付这块领域，他并没有说，因为并没有说非常的这个有兴趣，反而是他在拓展一些其他的业务。好，那为什么他可能会对这个没什么兴趣呢？我跟他讲，我刚才一开始就讲，这个版图看似很大，但是其实很难吃。比如说以 Line Pay 来讲 ，Line Pay 也是亏了好几年，好不容易现在才能够获利。那以蓝新科技也是一样，就是被传言中要这个入主智冠想要取得的这个蓝新科技。蓝新科技在2017年被智冠合并进来之前呢，它连年亏损。那结果合并进来之后，智冠也没办法把它营运得非常好，是因为后来跟大宇合作之后，才顺利转亏为盈。那转亏为盈的时候，2023年它才获利200多万元，也是。你看获利也是不多，这个称他小经济也有点勉强。做该做艰苦的啦，做该老公啊，其实他没啥钱哈。那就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要说蓝新科技呢？因为蓝新科技原本有个大股东叫大宇，大宇是他母公司，一个全达持有这一家，那全达是大宇的子公司。就最近呢，全达就说我要把这个蓝新科技卖掉。蓝新科技卖掉，因为他持有蓝新科技大概32%，他这一次一口气就卖了20%。哎呦，这两亲戚母啊，那多咖啡。对，所以显见呢，他们认为说这个蓝新科技这个部分，我可能就获利了结，我没有要持有它。那当然原因是因为大宇他们有另外一个支付嘛，弘洋支付，所以他们说，那我们就拼我们自己的支付啊，我不需要蓝新科技这个支付系统，所以我才说嘛，我们今天讲这个故事，就是把大家认为说，没有错，电子支付的这个商机非常大。但是其实呢，里面也是暗潮汹涌。那这个整个市场是坦途嘛，也未必是如此。所以我们今天主要讲的就是网银国际在市场上面来说，传言那些所谓的它是为了什么智冠而去的。我们今天为大家这个仔细查证之后，好像不是这么一回事。57报新闻从2018年开始，连续6年，谢谢大家的陪伴。我们已经累计了总计9亿人次的观看数了，非常感谢大家。重磅消息，给大家拜托一下，我们快要突破100万的订阅，不敢冲一下，请大家老定就老卡，call 更多人来帮我们按赞订阅，100万人的幸运儿会是你吗？请大家一定帮忙来订阅分享，然后我都会看哦，感谢您。